长，还有一件事，我正好打通电话，我有一件事向你咨询，就是我那又患一个甲状腺结节嘛，后来医生开的一个中成药，有八味药组成，其他药七个药全是植物和矿石什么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以后吃了素再跟我讲这种问题。你现在连肉都吃的，还要跟我说药里面有一个成分呢、啊？你别假门假事了，好吧？就是有一个成药里面有一个叫五灵脂。好了好了，你连肉都吃的，是尸体都吃的人，你还五灵脂呢，三灵脂呢？什么脂都没关系，就吃吧。医生给你吃药，你就吃吧。他就是有一个中成药，就是他是活血散瘀的。后来有一个叫五灵脂呢，我网上查了，这个药呢是附此无鼠的干燥粪便，然后呢我又网上又查了，它。